日前，孙俪在香港迪士尼乐园的搞怪自拍微博引来众多网友热情围观。随后，孙俪又发出几张与迪士尼朋友的合照，大呼“好开心呐，好开心！”娘娘近日的欢乐行程全因接受了一项喇嘛小包包乐园大畅游的亲子挑战，全过程被拍摄成喇嘛小包包系列短片。在春意盎然的香港迪士尼乐园，孙俪和5岁的小主角米娅在接受挑战的同时，也尽情享受着最欢乐的时光，也完成了很多梦想。喇嘛孙俪在接受专访时剧透，她已经成功完成了这次挑战，之后在4月底还会有一场终极大挑战，她将引领5组人气达人家庭再次畅游香港迪士尼乐园。喇嘛小包包预告片已出炉，5岁的小主角米娅深得孙俪喜爱。娘娘笑说，她开始管我叫阿姨，后来管我叫姐姐。可是超级萌娃也一点不让人省心，一会儿大喊我要出汗了，一会儿说想穿公主裙，一会儿甩开大人到处乱跑，一会儿又黏着孙俪撒娇。超级辣妈孙俪是怎样用妙招一一应对，怎样完成这次亲子大挑战的特别任务呢？有待系列短片正式播出后逐步揭晓。以后再吃 ice cream 好不好？不要啊！那大早上吃冰淇淋，我都不要了。米娅，等一下，你来。